掀开背包，我拉过来。哦，枪具，哦，枪啊！是哦，可以杀人哦。让我们去杀人呗。哪里有人呢？我觉得这有点像《侠盗猎车手》加吃鸡的感觉。这有点难瞄。再一次，我不相信，这次一定要干掉一个人。不要跟我抢，全拿，我全拿。盔头盔，这个什么东西？好，应该可以杀人了。这样还杀不掉，我也是认的。后面，要怎么开枪？想想。哦，地面上还有炸弹，哦，这个叫声的，总之这个瞄准需要练一下。好啊，今天简短的介绍就到这边。我喜欢的话就按个喜欢，不喜欢就按个不喜欢。想看更多影片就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谢谢大家。